喜悦的尾巴，29、30，而日游的邀请，心头暖洋洋。抛开城市的嘈杂，搭上悲伤的火车，窗外风景幻化，奔向宜兰方向。一个小小的转角，七米站台亮光。小儿子笑着等候，身影多么健壮。它成了我们的导航，幸福的接驳车，把我们送到海边，透彻的家乡。海都海景饭店像一艘大船停泊，推开窗，太平洋在我脚下闪烁。住得好，吃得好，每个细节都讲究。这是儿子的员工旅游，我们是贵客。海风轻轻吹过，把烦恼都吹走。看见远方沙滩，有人快乐的玩水。更有一道风景，其实骑着马儿走。幸福就是此刻全家一起分享。第二天太阳起得早，老二来敲门，他来当我们的司机，陪着我们度过。饭店像一座乐园，好大又好美。我们只管好好放松，把回忆装满。吃好的，住好的，美景看不完。这2天像个礼物，充满爱和温柔。亲爱的孩子们啊，你们贴心又善良，大手牵着小手，这是最美的风景。海都海景饭店像一艘大船停泊，推开窗，太平洋在我脚下闪烁。赏的风，吃的好，每个细节都讲究。这是儿子的员工旅游，我们是贵客。海风轻轻吹过，把烦恼都吹走。看见远方沙滩，有人快乐的玩水。更有爱到风景，只是骑着马儿走。幸福就是此刻全家一